老师理论上是真的都是要家长跟教练注意，真的，不骗，真的无骗。因为我们连说真的，我们连进场就是从哪边注意，所以说你们要注意啊，你们要注意，你看我每次有时候请他们从这边进场，从那边退场。你没有注意比赛啊，不是我们也在广播啊。好，那裁判我知道了，就是快跟器械在一起嘛，哈。对对对对对。OK，因为你不可能马上再让他下去二四打，那不累死。很累很累。对，OK，谢谢。我再把错杆后面，所以你要让他等一下。好，谢谢。 8.35，8.36，3号裁判8.37，4号裁判8.35，5号裁判8.50。